网络顶头的诈骗是百款，乡亲真正是爱说理。最近都有诈骗集团利用华人的救灾，讲只要付运费，就当免费来提供服务。也毋过需要伫网络来做一寡认证，结果就哄骗咯。警方嘛提醒讲，平均4个人都有1个人会伫网络顶头接触到诈骗的广告，真正是爱特别说理。马达案件帮山湖帮花了后，真侪志工拢去花莲斗救灾。当初民众善意的举动，想袂到却是去互诈骗集团来利用。有的诈骗集团会伫社群铺文，讲只要付运金，就会当免费提供下讲；有的会假做业者，讲买商品就会当斗救灾。亲像这款偷用救灾名义咧运作的诈欺，铺文了后，等民众主动来联络，引导加来了后，透过互民众认证的手路来诈骗。这种新形态的诈骗从台湾现在这边开始出现，那会有个客服来引导你，告诉你怎么样一步一步的经过认证。那由于操作都是你自己来操作的，你就很容易根据他的操作，结果把你账户里面的钱都给转出去了。即马网络真发达，真正煞变做诈骗利用的手路，因会传送假的链接，要求民众认证，结果讲认证失败，引导民众去操作网络银行。这款诈欺的方式已经渐渐取代传统解除分期付款的手路。诈骗集团靠说唔免先摕到个资，只要上网就会当下手。不过，无论诈骗的类型啥款，不少诈欺的受害者也是会落入去二次诈骗的陷阱。诈骗集团呢，它发送很多网络上面的广告，会使这些被害人主动掉入陷阱，进而就是诱使这些被害人就是主动提出说，自己有被诈骗的经验，那运用这种同理心的方式去让这个被害人掉入陷阱。那1/4的人收到诈骗广告之后，1/50的人会被骗。根据警方调查，平均4个人就会有1个人伫网络顶去接触到诈骗的广告。而且，这个人若是钱去互骗去的受害者，因为赶紧想要把钱讨回来，所以就更较会踏入去这种的陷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